建材工厂工作人员忙进忙出，粉尘却不慎外漏，飞散到空气中。员工连忙处理。这家工厂被指控粉尘木屑危害邻居的健康，导致过敏性支气管炎。法院判工厂得赔偿父子档。佢兼一寡只我做一寡迄毒电巴肚来啦。高雄这对陈姓父子长期咳嗽过敏，就诊时发现有过敏性支气管炎，认为是吸入粉尘的关系，向工厂要求赔偿，工厂拒绝，这对父子提告，医院诊断书加上自行搜证画面，工厂得赔50万元，全案定验。我足不满啦，就无得爱560起哩超过啦。钱是重要啦，主要是因爱刷走啦。对。但工厂反驳，都在室内作业，不会有粉尘外泄的问题。环保局每次来查了都没有结果，我们并没有噪音没有超标，污染没超标。不过律师指出，过去这种求偿案都是以败诉收场，而这次胜诉的关键就是诊断证明书。医院出具了一个鉴定报告，告诉法院说，他今天肺部出现状况，就是因为隔壁的木屑工厂吸入过多的木屑，才导致他身体产生这些病变。有影片为证，也不一定能成为证据。这起案件罕见求偿成功。TVB 新闻张丽玲、林定强高雄报道。